成为今年夏天最火影视剧，果然是有原因的。不仅剧情好，特效棒，演员们的颜值身高也是相当优越。17日，苍兰诀剧组举办见面会，当东方青苍、长虹仙君、龙皓、商榷以及迅风多料戏服穿着正装出场时候，实在是太赏心悦目了。苍兰诀蓝墨团真的名不虚传。根据官方资料显示，猫鹤帝身高183，张凌赫身高192，徐海乔身高180，林博瑞身高185，而张晨霄身高184，虞书欣身高169，穿着高跟鞋还比他们矮这么多，相信这身高水分应该没有掺假了。当一群身高超过180的大帅哥齐刷刷的站在你面前，就说谁不会心动了？而且他们都还穿着黑色套装，一个一个又高又瘦，满屏的大长腿，颜值还那么出众，真的太帅气了。而且他们还不是身材干瘦的那种，脱掉衣服要肌肉有肌肉，要腹肌有腹肌。事实上，《苍兰诀》里面角色也真的只有高个子男明星才能演，要不然170的男演员去和虞书欣搭戏，那身高差恐怕都没有吧。像长虹仙君在水云天的衣服，如果没有张凌赫192的身高，去穿这套衣服完全就会显得臃肿不堪，仿佛是都穿大人衣服的小孩。只能说《苍兰诀》里男演员身高是一个比一个卷，和其他影视剧比真的赢麻了。就是说以后影视剧选角能不能按照这个标准来啊？观众也想看点好的，苦矮人久矣。说起娱乐圈的矮个子明星真的不少，个子不高还偏偏要去演那些又高又粗的角色，真的很难让人信服。前段时间周演和谭健次的新剧《很想很想你》开机，在开机仪式上，谭健次穿的鞋子是超高的厚底板鞋，但即便是这样，穿着厚底鞋的谭健次和穿着平底鞋周演看起来依旧是差不多高，没有明显身高差。再到赵露思主演电视剧《偷偷藏不住你》，马伯骞饰演大帅哥桑衍，这个选角一出来就遭到观众的强烈抵制，因为书中桑衍是187的大帅哥，黑发浓眉，笑起来有梨涡，高鼻子，少年感十足，看起来好像傲娇毒舌，其实是个非常温柔的人。马伯骞演技暂时不评价，就单说外貌，他真的不符合桑衍这个角色，光是一个身高就远远没有达标。马伯骞身高只有171，和187差了将近16厘米，也难怪书迷会抵制。就目前曝光路透而言，马伯骞版的桑衍真的很一般，就看演技能不能弥补，让观众们争相起来。网友们也提出许多心目中比较符合的人选，比如长虹仙君扮演者张凌赫、月尊王鹤棣等等，确实比马伯骞要适合很多。如果偷偷藏不住能重拍的话，好想把苍兰诀演员打包送进去拍摄啊。娱乐圈著名的矮个子明星还有润玉、罗云熙。罗云熙不仅仅是矮，还特别瘦，虽然镜头前看起来仙气飘飘，但在路人镜头里他总是一副小鸡仔的身材，和女演员拍戏甚至还要踩高跷、穿厚底鞋，总的来说就是只能远观吧。当然这也并不是说排斥那些身高不足180的演员，只是想说对于那些古偶剧和偶像剧来说，高个子男星远比矮个子男星会更有魅力，这是无法改变的事实。如果身高实在无法达标，那还是努力提升演技吧，调整自己的努力适合角色真的很重要。